哎呀！我要废了他！你能不能换一句呀？我杀了他！王小倩，你是不是又馋，把那肘子又造了？肘子他吃了，把药吐出来了。嗯。等会儿，你家狗怎么知道那是药呢？狗鼻子比我鼻子灵多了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天哪，王小倩啊，来来来，你看看，小区的灯全亮了，全让你家狗给整的啊！你今天晚上必须得把它给我处理了，听见没有？处理了，我要把它处理了，我爷爷回来能把我处理了。他在家比我地位高，我跟你说，他拉了，我给他抓；他尿了，我给他擦。早上我出去遛他吧，他跑得比我还快。你说是我遛他，他遛我呀？看着人家下象棋。啊搁那家的卖单看人家斗地主啊，搁那支招，陪我爷爷去打麻将，搁人扒眼，你说就这狗？对，我想起来了啊！上次啊，我跟他爷爷在小区里打麻将，我跟他爷爷啊做对脸儿，哎呀，老王头子听糊了，啊，单掉价，哎呀，我就嘟囔了一句，哎呀，这老王头子听啥呢？狗告诉我的。二万！哎呀！我一听可太好了，都不打二万了，后来都要分章了。老王头子想，哎呀，换一张吧，就把二万打出去了，三家全糊了。当时就把我爷爷气翻壳子了，把整个小区的人呢都给得罪光了。这个破狗啊！啊！别人见到我就跟见到狗似的。还有一回啊，在楼下看着你家小米粒儿啊，他转身就跑啊，我追上去就问啊，我说小米粒儿。我今天没牵狗，你为什么要跑？给我一个完美的解释。啊，你猜他说啥？王小倩儿，你给我滚犊子！为什么？因为你比狗还烦人呢。哎呀，你咋知道啊？你说我的这个秘密呢？你瞧我这鞋呀，它给咬的，没有一双是整针儿的。王小倩儿啊，王小倩儿啊，哎呀，咱可不能让狗牵着咱的鼻子走啊！对呀，你说啊，咱们居民家里啊养狗，养狗其实咱没啥意见，狗是咱们人类最忠诚的朋友，但是你得教育它，你得训它，不行你得打它呀！打，我打它，打怎么了？不就一条狗吗？黑恶势力怎么样？一打就垮，贪官污吏怎么样？一打就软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就一条狗吗？打去，打去，一打就哑了。行，我现在就去啊，为民打狗去，你们都等着。漂亮啊！哎呦，王小倩，你在这儿呢？我的天哪，这你家狗叫的，你管管它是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你家这狗。我知道，是不是人家胡二万他又多嘴了？胡二万呢？小偷。小偷也胡二万呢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这怎么回事啊？怎么的？刚才呀，在你们家窗户下面抓住了个小偷。啊，小偷！估计啊是想趁你们知道之后进来偷东西。没想到小倩家的狗一叫，吓得他转身就跑啊。那衣服挂在防盗网上下不来了。我们沿着狗叫过来一看，小偷还在防盗网上挂着呢，正喊救命了。哎，王小倩，你家狗啊真是立了一大功啊。那个都是我平时教训的好。教训的好啊。那个王小倩啊，你看怎么能把你教育成他那样啊。那个我还不说了，这样小偷送派出所。送派出所。辛苦了辛苦了。哎呀，谢谢啊。出门就撞门框上。哎呀，这给我挤的。媳妇儿啊，人家狗叫是让咱抓小偷的。可不是嘛，你说差点冤枉一条好狗不。哎呀。